才知道不是所有3种花色的猫猫都是盐巴散花，还有一种是猫界的社会街溜子，能倒拔垂杨柳的林黛玉彩狸猫。彩狸猫身上有3种花色，又有梨纹，一言不合就开干，又美又能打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普通人世界里的小龙女，完美的弥补了3花不会打人，梨花长得太凶的缺点，甚至集齐了梨花的多动症、奶牛猫的神经病、橘猫的大胃袋。还有网友最近才发现自己养的猫是彩狸的，我一直以为我把猫养歪了，让它气质变得像是反派，结果今天突然被告知这是只彩狸啊！我家的彩狸比虎斑小1个月，牙还没发育好，结果打架的时候把虎斑摁着揍。你说的彩狸啊，藏猫后腿都瘫痪了，但还是能在家里上蹿下跳。